伤心比较轻，当起提刀刮起真功，红尘百千丈，眼光万里长，誓奋发自强，做好汉，做个好汉子，每天要自强，热血男子，热星红日光。少同离鸟已成了纷飞烟，人生何其短，何必苦苦恋，爱人不见了，向谁去喊冤？问你何时曾看见这世界为了人们改变，有了梦寐以求的容颜，是否就算是拥有春天？大家好，晚上好，谢谢你们，还认得我吗？少年侠客，几年前我还跟大家介绍我自己，我说你可以从现在开始叫我小树。因为我的师父，因为我的老师李宗盛，他对外公布他是大叔，于是我就是做小叔了呀。那个小叔没待了两三年，到了今天想要换一个造型，变成侠客。侠客最主要就是要行侠仗义。非常谢谢你们，在这种时期你还来支持我，你们才是真正的侠客。